看我们小区啊，出了北门一道之隔就是我们的海水浴场沙滩大海。这里就是山东省龙口市东海旅游度假区新海湖畔小区，这是我们小区其中的一个北门哈，门很多，北面有3个门，然后东西两侧呢都有门，东西两侧是商业街啊，完善的生活配套。北面呢出来就是海水浴场，我们看海水非常的清澈，因为我们这是渤海，是属于内海，没有就可以说是风平浪静的一个区域，特别适合近海而居。另外呢，就是因为我们是一个北向海的区域，所以说您别看房子离海这么近，但是它一点都不潮湿。您看我们下面是吧？海浪非常的小，到了10月中旬了，海里面呢还有个别的游客在游泳，看来还是身体是非常不错的哈。远处有桑岛，这个地方啊，距离我们大家比较熟悉的蓬莱阁呢，大约也就是在有30公里左右往东侧啊。我们上小区里面看一看，今天为大家看的呢是一个步梯3楼70多个平方的一个2居室，业主原来自己装修的房子。看到了10月中旬这个季节呢，我们的居民已经并不是太多了啊，小心前面那块啊。但是和往年比起来呢，这边留下来过冬的，或者是现在还在这居住的居民呢，明显比往年还要多。你看这个楼下呢，还是有10多台汽车的。往这边来看呢，也是有一些车辆停放着。如果到了傍晚吃完饭以后呢，沿海路上，现在目前呢还是人气也是比较旺的。好，我们一边往房子里边走，一边大家看一看小区两侧的一些景色和这个绿化。我们看的这套房子呢，离刚才我们这个去海边这个北门大概也就是能有500-600米，就沿这条路一直往前走就可以。在我们路的左手边啊，它属于这个 D 区的房子。咱们这个小区比较大，分为 A、B、C、D、E、F、G， 而且新海湖畔小区呢是内湖外海的一个小区，小区中心有一个月牙形的一个淡水湖，可以垂钓，面积也非常的大。物业会所里面还有咱们的一些活动中心，像棋牌类啊、球类啊等等啊，可以说业主活动呢也是非常的方便的。我们往左边看啊，左边看这面呢就是我们小区的一个东门啊，东门出去以后呢就是碧海苑的商业街，可以买东西啊、购物是特别的方便。咱们这个房子离着这个东门啊也特别的近，就在前面这一栋楼。我们看绿化率是非常的高哈，右手边呢就是小区的中心，我们说那个淡水湖呢就是在咱们的右手边，我们现在在这条路上看不到，但是步行过去啊，大约也就是1-2分钟就能到。平常呢上湖边散散步，或者是钓个鱼啊，锻炼一下身体都是非常的方便。好了，我们到了啊，看楼下的车辆还是挺多的哈，看来今年留下来过冬的朋友真的是比往年要多很多。哎，还不错。86个平方哈，更正一下，不是70多个平方，是86个平方的2居室。看这个房子，业主自己装修完以后呢，应该是基本上没怎么住，有独立的餐厅。你看这个客厅也是非常宽哈，非常大的一个客厅，大约有20来个平方。这面是一个飘窗啊，遗憾的就是呢，这个客厅属于一个北向的客厅。如果夏天度假，我觉得倒是挺好的，会比较凉爽。电视背景墙做的也是比较简单的哈，地面是这种淡黄色的这种像锂石的那种感觉的那种地砖，800×800的地砖，里边是2个卧室加一个卫生间，这里是入户门的方向，门口给人做了一个非常宽大的这个衣柜啊，可以放鞋、挂衣服都非常方便。然后对面呢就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厨房，我们看这个厨房还有一个北向的小阳台，可以放冰箱，这边还留了上下水，也可以放咱们的洗衣机或者是安装壁挂炉都没有问题的。看这样子啊，以前安过壁挂炉，主人在这边冬天供暖过哈，有拆除的那种痕迹。我们再来看看它的2个卧室啊，这是我们的独立的餐厅的位置哈，也挺温馨浪漫的。房子缺点啊，就是它的卫生间是一个暗卫，但是2个卧室的面积是非常的巨大的。你看，这是一个算是主卧吧，南向主卧，面积大概能有15个平方左右，1.8米的大床，2个床头柜，显得屋里呢空空荡荡的。白色的墙面哈，这样的装修倒是也看着非常的清爽的感觉。看对面斜对面，主卧斜对面就是卫生间，卫生间是一个暗卫，面积呢不是特别大，也不是特别小啊，中规中矩的一个卫生间吧。啊，这面是我们的一个南向的一个次卧，面积稍微小一些，但是看上去也有12-13个平方。你看床头床尾这个墙，这个到墙这个距离啊，也能有1.6米的左右。再看看窗外，我们看。现在是下午4点钟左右了哈，采光还是非常好的，阳光依然能射到我们的房间里来，
外面呢还有很多的那种参天大树哈，看上去绿化率还是真的是非常不错的一个小区。房间里面也点缀了很多的绿色的小植物，看来主人呢以前是非常有情调的一个女主人。那么像这样一套步梯3楼86平方，业主自己装修并没有入住过的这个房子呢，目前呢只是20出头，离着海边非常近哈，500-600米，你喜欢吗？关注重点修理区，带你了解更多龙口好房。